儿子开了3000额度的亲属卡让我随便花，却因为我误刷了1块8就说我算计。原来他算准了我舍不得花，想用虚伪的孝心，心安理得的享受我这个免费老妈子的伺候。可惜他打错了算盘，老娘今天就罢工，这倒贴的保姆谁爱当谁当。早逝的人声鼎沸，我挎着洗得发白的布兜，蹲在小葱摊前挑挑拣拣，就为了挑那最嫩最划算的一把。跟摊主磨了半天，才把小葱的价钱压到1块8。C 微信支付1块8毛钱。付完钱，我又匆匆往肉摊、菜摊赶，脑子里算着今天的菜钱。孙子要吃蒸蛋，得买土鸡蛋；儿子无肉不欢，五花肉得称1块；儿媳减肥要吃蔬菜，再挑把青菜。兜里的退休工资每一分都要花在刀刃上。我挎着满满一兜菜往回走，就在这时，口袋里的手机开始疯狂震动。我掏出手机，屏幕上全是家族群弹出的消息，刺眼得很。儿子林自渊在群里直接艾我：妈，你也太能算计了吧！我们2口子孝顺你，供你吃住，从没抱怨过。我愣在原地，还没反应过来，他的消息接二连三的砸过来。可你也不能买把1块8毛钱的小葱都刷我的卡吧？你这点真不如我丈母娘，她从来不会这样算计我们小2口的钱。你太让我寒心了，你多反思一下自己，别等彻底伤透子女的心才知道后悔。我说这些也是为你好。周围熙熙攘攘，我却觉得浑身发冷。今早我微信钱包没余额，付款时系统自动默认了他给我开的那张亲属卡。我当时只觉得1块8毛钱而已，至于吗？毕竟当初儿媳妇夏琳把卡塞给我，满脸堆笑地说：那亲属卡里的钱你倒是花呀，你不花可就白瞎我们这份孝心了。我深吸一口气，刚想在群里解释一句是误刷，屏幕顶端突然弹出一行灰色的系统提示：儿子解绑了赠送给你的亲属卡。看着这行字，我突然觉得无比荒谬。我这大半辈子为了这个儿子当牛做马，最后连这1块8毛钱都不值。一阵冷风吹过，我瞬间清醒了。群里因为林自渊的控诉已经炸开了锅，亲戚们全跳了出来。大姐发着语音：外甥别和你妈计较，她节俭惯了，不然哪有钱给你买房娶媳妇儿。三妹也跟着和稀泥，1块8而已，你给她卡不就是让她刷的吗？林自渊见状立刻在群里找补：我妈现在每月退休金12000呢，我还给她3000额度的亲属卡和每月1000块现金零花，但她对自己大方得很，81斤的车厘子，41斤的榴莲买起来一点不含糊，反倒是1块8的葱钱非得算计我。看着屏幕，我气得双手直哆嗦。1万块的退休金每个月给她还房贷车贷，就剩下2000块不到。那3000的亲属卡，我1年了连1分钱都没舍得动。他们就是笃定了我舍不得花，才敢大方地送。至于那1000块零花钱，简直是天大的笑话。那是全家4口的伙食费、水电燃气费。孙子要营养，林自渊无肉不欢，夏琳要优质蛋白。我买的那些车厘子、榴莲，我这个当妈的连个核都没舔过，全进了他们一家3口的肚子。我每个月还得倒贴2-3千进去。见我半天没回话，林自渊以为我理亏了，更加得意洋洋。他在群里发了个专属红包，上面写着8.88元。你是我亲妈，这是翻篇。我给你发个红包，你再多买几把葱。别闹情绪了，8块8毛8，这是打发叫花子呢。我冷笑一声，直接点击原路退回。林自渊眼神不好，看我退回红包，竟在群里嘲讽：大家看，我妈现在眼里只有钱，红包点的可快了。向来跟我亲近的外甥女看不下去了，直接对她：哥你擦亮眼睛，我二姨给你退回去了。她连路边要饭的都给20，能看上你那8块8？群里瞬间安静了。林自渊恼羞成怒，又砸了个18块8的红包。妈，嫌少直说，别在群里闹了，让大家见笑。我没理他，直接把这1年多来亲属卡仅有的1块8支出记录，加上我退休卡每月替他交房贷、车贷、贴补家用的账单，全部截图打包扔进群里。大家睁大眼睛看看，看看我这个自私算计的妈是怎么呕心沥血被儿子占便宜的。铁证如山，群里的风向瞬间变了，亲戚们纷纷惊呼，原来林自渊装大款的车贷房贷全是我在掏钱。不到1分钟，林自渊的电话狂轰乱炸般打了过来。妈，你是不是太过分了？家里的私生发群里干什么？抓紧撤回！你想让我丢脸吗？我语气平静的出奇。你为了那小葱钱在群里骂我的时候，怎么不怕我丢脸？林自渊被我噎住，脱口而出一句：我说让你刷你就刷呀，什么事儿都由着你性子来，你还有点当妈的样子吗？这句话像一把尖刀，瞬间扎透了我的心。我强忍着眼泪挂断电话。过了1小时，群里弹出了儿媳妇夏琳的消息。她不仅没有半句道歉，反而带着高高在上的命令语气：妈，翻篇吧，安安想吃你做的糖醋排骨，你焯水久一点，我们要去青城旅行啊，别耽误时间。看着夏琳发来的点菜指令，我心底的最后一点温情彻底被浇灭了。在他们眼里，我不是妈，只是个随时可以呼来喝去的免费保姆。我连打字的手都懒得抖了，直接在群里回复：这是过不去，排骨也不会做，你们一家3口好好过，我就不碍眼了。夏琳秒回，语气越发不耐烦：妈，你别总耍脾气，我们没时间哄你，你快点买菜回来，还有3小时我们就要去机场了。去机场？他们今天要休年假去青城玩？
我冷笑一声，转身走向卧室。我没有拿任何行李，那些穿了10年的旧衣服，用旧的破水杯全扔在柜子里。我拿上身份证和几张银行卡，头也不回地走出了这个压抑了我多年的房子。一路上，我直奔附近的旅行社，加钱让人帮我订了一张最快飞往海市的机票。那是老人的天堂，也是我念叨了无数次，却为了给他们省钱，从不敢去的地方。2小时后，我站在了宽敞明亮的机场大厅，打开手机，微信消息已经是99加，未接电话几十个，全是林子渊和夏琳的连环追问。妈，你到哪了？再不去机场来不及了，别找存在感了，存在感我不需要在你们身上找了。我举起手机，对着机场巨大的落地窗拍了一张照片发进群里。听不懂人话吗？那个家我不要了，我马上飞海市，即将登机。过了安检，我找了个角落坐下，点开手机，瞬间像炸了一样。群里亲戚们阴阳怪气，秀兰，你咋还学会 P 图了？你都没出过远门，跑丢了咋办？正看着，林子渊的电话又顶了进来。接通后，他的语气里全是轻蔑和不信。妈，你在这跟我玩欲擒故纵呢？你连滴滴都不会打，还说去海市，骗鬼呢！抓紧回来带孩子。我攥紧了机票。是啊，在他眼里，我就是个连打车软件都不会用的废物老妈子。可他不知道，我那是为了给他省钱，宁愿自己走路坐公交，骗他说学不会年轻人的玩意儿。我的窘迫和付出，成了他嘲笑我的谈资。林子渊，我是不会打滴滴，但我有嘴。我看着远处热心帮我指路的大学生，声音冷硬。我再说一遍，我已经在机场了。林子渊沉默了2秒，随后发出一声冷笑。行，妈你够狠，你要是真去了，我希望你别后悔。电话被猛地挂断。前往海市的旅客请注意，您乘坐的航班现在开始登机。广播里传来温柔的女声。我没再理会手机，顺手把他们设置了消息，免打扰。坐在靠窗的位置，看着飞机冲上云霄，我长舒了一口气。3个小时后，等待我的将是碧海蓝天。然而，林子渊怎么可能轻易放过我？落地海市后，迎接我的将是他更恶毒的报复。3个小时的飞行像一场不真实的梦。落地海市，开机瞬间，手机差点炸了。打开微信，满屏都是家族群里那些高高在上的劝告。大姐发着语音：小两口盼了1年的旅行，你别意气用事，快回去看孩子。三妹更是离谱：秀兰，你这年纪咋还学会 P 图骗人了？还去海市了？你都没出过远门，跑那么远丢了咋办？正看着，林子渊的电话顶了进来。妈，你到底在闹什么？抓紧回来带孩子，我和琳琳还在家里等你呢。林子渊，你是听不懂话吗？我说我去海市了。我懒得理会，直接挂断电话。随后，我看到他更新了一条朋友圈：倾城之旅，我来啦。我没有理会他，而是找了家酒店，洗漱完倒头就睡。这一宿没有孩子在身边，我睡了近几年来最香甜的一觉。第二天一早，我直奔心心念念的海边，站在细软的沙滩上，看着海清沙白，我忍不住感叹，这景色绝了。我拍了美景发朋友圈，无数好友点赞。往下翻时，发现林子渊和夏琳也更新了 IP 定位是倾城。9宫格照片里，除了热辣的火锅和一家3口的合影，居然还有林子渊的丈母娘。他们把安安和丈母娘都带去倾城了。正愣神，林子渊的电话又像催命一样打来。妈，我发现你还挺虚荣的，从哪儿偷的照片啊？还真装上去旅行了。既然你非要作，我没办法才把孩子和丈母娘都带上的。这样吧，你给我转3万，这趟倾城之旅的费用你承担，就当弥补了。我站在椰树下，直接被他这番厚颜无耻的话气笑了。海风吹在脸上，我满脑子都是林子渊那句给我转3万。我问他，我要是不出这3万呢？林子渊故作为难，语气里却全是威胁。你要是不出，恐怕这个家你以后是回不来了。琳琳已经把门锁密码改了。林子渊，我生你养你30年，头回见你这么不要脸。你们旅行凭什么要我出钱？凭什么？要不是你闹脾气不回家带安安，我能让他们都跟来吗？这事儿只能怪你。再说了，我那点工资哪够啊？都是刷信用卡付的。你这点真不如我丈母娘，我一个电话，她立马拎着行李箱带孩子，还带了自制的咸菜和茶蛋，手艺比你可不差。我懒得听他喋喋不休，直接点开了微信的视频通话。你早这样不就完了？钱直接转账到我卡上。你看，海市美不美？我真在度假。你那个家我不回了，没人带孩子，找你丈母娘去。什么？你真去海市了？你知道去一趟花多少钱吗？你怎么现在这么自私？我无视他的无能狂怒，直接挂断电话，紧接着退出了那个乌烟瘴气的家族群。可他们在朋友圈上演的一出戏，彻底击碎了我最后一道防线。接下来的几天，我玩遍了海市，学着年轻人美颜 P 图，发精致的朋友圈。有意思的是，我每发一条，隔半小时，林子渊和夏琳准会跟着更新。他们一家4口笑得一脸幸福，仿佛在跟我隔空较劲。直到那天，林子渊更新了一条动态：丈母娘辛苦了，全世界最好的妈妈，我们爱您。视频里，亲家母手上赫然戴着一个金镯子，
那个款式，我曾在柜台前看了无数次，却连想都不敢想。如今金价这么高，林子渊眼都没眨就买给了丈母娘，而我一手带大的孙子安安。这一刻，我心里最后一道防线彻底崩塌了。对这个家，我是彻底死了心。泪水模糊视线之前，我给这条朋友圈点了个赞，洗了把脸，清醒后，我查了地图，直奔最近的银行。您好，我要挂失我的工资卡。我把身份证递给柜员。我的工资卡一直被林子渊拿着，每月他扣掉房贷车贷后，才把剩的给我。我不仅补办了新卡，还改了密码。刚走出银行，外甥女就给我发来几张截图，是林子渊和夏琳在家族群里的聊天记录。林子渊卖惨，我妈心真狠，去海市的钱够给安安报2个兴趣班了。夏琳跟着搭腔，他在大城市待惯了，回老家估计2天都忍不了。你们劝劝他，要回就抓紧，今后就我妈帮我们带孩子，别到时候他想回没台阶下。看着截图，我笑了，没台阶下。我正要去吃海底捞呢，我以为切断了经济来源，他们起码能撑一阵子，没想到免费保姆罢工的连锁反应来得比我想象的还要快。就在我刚习惯新生活，坐在餐厅里大口吃着从前不舍得吃的海鲜时，林子渊的电话又来了。妈，最近怎么样？他的声音蔫蔫的。有屁快放，我忙着呢。妈，我知道你想安安了，这事儿翻篇，你回来吧，我不生气了。我夹起一块肉放进嘴里，邻居早就跟我通风报信了，分明是他丈母娘嫌带孩子累，撑了不到1星期就打包行李跑路了。我是想孩子了，但我能忍。你丈母娘不是照顾得挺好吗？我就不回去打扰你们一家团圆了。别提了，我丈母娘几天就喊累，还开口要3000块辛苦费。所以没人给你当免费保姆了，才想起我来。你给丈母娘买金镯子吃海底捞，凭什么你打个电话我就乖回去？我还以为你多清高，说到底不还是为了钱？行，我现在就把亲属卡重新给你开了，以后你随便花，这下满意了吧？我点开微信一看，额度赫然写着500。林子渊，你这是打发狗呢？500块，泰迪都卖600。林子渊彻底炸了。你算计自己儿子有意思吗？你非要跟我硬刚是吧？等你老了瘫在床上那天，别来求我。他狠狠挂了电话，可他不知道更大的风暴还在后面。林子渊放完狠话后，我本以为能清静几天，没想到凌晨他的夺命连环 call 就打了进来。我瞥了一眼日历，哦，今天是交房贷车贷的日子。妈，你们退休金延迟发放了，还是你卡过期了？我这儿等着交房贷呢，转账转不出来啊。我漫不经心地欣赏着刚做的美甲，没延迟也没过期，我把你手里那张卡挂失了，补办了新卡，改了密码。电话那头沉默了1秒，一直躲在幕后装好人的夏琳抢过手机。妈，你这是要干什么？你把工资卡收回去，我们怎么活啊？房贷加车贷1个月7000，我们俩工资加起来才7000，你是想逼死我们吗？不对啊，你们不是在群里说供我衣食住度，还给我开3000亲属卡吗？我走了，你们负担该减轻了才对，怎么反倒活不起了？说这些没用，这钱你必须出，不然别指望我们给你养老。林子渊也急眼了，抛出了最后的杀手锏。妈，我现在给你3个选择：第一，你回来，咱们还像以前那样；第二，把卡交出来，你再去打份工；第三，咱们彻底断绝母子关系，我从此不用对你履行赡养义务。给你3天时间考虑。不用3天，就现在。我选3。林子渊愣了足足几秒。好，下周1上午10点，公证处见。沈秀兰，你真够狠的。周1，公证处门口，手续办完，林子渊抱着安安。儿子，以后咱们没奶奶了，找姥姥去。我冷冷一笑，从包里掏出一份起诉书，拦住了他们的去路。既然断绝关系，我掏首付还月购的婚房，该还给我了吧？林子渊压根没料到我会直接拿出起诉书，他急得一把将安安塞到夏琳怀里，脸色瞬间涨红，像只被踩了尾巴的猫。妈，你没必要做的这么绝吧？他瞪大眼睛，你要回房子，我们去哪住？月供你不还也就罢了，连房子都要抢，你还有没有人性？夏琳也急了，扯着嗓子喊，就是啊，这房子写的是子渊的名字，凭什么是你的？我冷笑一声，伸出3根手指，眼神锐利如刀，我给你3个选择，自己选。第一，3天内抓紧搬出去，把房子腾给我。装修钱是你媳妇出的，我1分不少还她。第二，不想搬也行，把我当初买房子花的钱连本带利折现还我。现在房子涨了价，得按升值后的价格算。第三，你要是都不选，咱们法庭见。我顿了顿，语气冰冷，给你3天时间考虑，想好了主动联系我。说完，我根本不顾林子渊在身后的咆哮，毅然决然地转身离开。这套首付加上我卖掉老房子的钱凑出来的婚房，我绝不会留给这2个白眼狼。3天期限转瞬即逝，林子渊不仅没主动搬走，反而在家族群里疯狂卖惨，企图利用长辈的舆论压力逼我妥协。可他不知道，我早就让周律师拿到了房产的升值评估报告，那上面的数字足以将他彻底压垮。这1个星期，林子渊和夏琳轮番给我打电话、发微信，全被我拉黑了。很快，房产的升值评估报告出来了，
当初的首付加上我这些年还的月供，折算下来，他至少要不及我68万。就算我走诉讼程序，周律师也说胜诉率极高。转眼到了周一，我和周律师准时赶到法院。坐在原告席上，我看着对面的林自渊，他没有丝毫慌乱，反而翘着二郎腿，一副胸有成竹的无赖模样。庭审异常顺利，周律师条理清晰，滴水不漏，将转账凭证、购房合同一一呈上。法官一锤定音，房子最终判给了我。我长舒了一口气，本以为林自渊这下该彻底崩溃了。68万，拿走他半条命都不够。可让我意外的是，他半点没有低落，反倒神采奕奕的，甚至还冲我挑衅的吹了个口哨。走出诉讼大厅，刺眼的阳光晃得我眯起了眼。就在这时，我看见法院门口站着一个熟悉的身影。虽然消失了快30年，但我一眼就认出了他。看到那个人的瞬间，我浑身的血液都凉了，也终于明白了林自渊今天在法庭上为什么会有恃无恐。这白眼狼竟然林承德，那个在林自渊3岁时扬言我要是不离婚就把孩子扔进狼狗窝的畜生。离婚后他1分钱抚养费没给过，半年前突然想回来认儿子，被我死死拦住。没想到他们竟然背着我搞到一起去了。林承德瞥见我，故意大声啐了一口，径直奔向林自渊。儿子，办妥了吧？搬爸那儿去，你阿姨给你做了最爱吃的红烧肉。林自渊得意地冲我扬起下巴，满脸嘲讽，想不到吧？我认祖归宗了。沈秀兰，你以为我会求你，哭着跟你认错？告诉你，做梦。他恶狠狠地指着我，要不是当初你拦着不让我联系我爸，我早过上好日子了。我爸现在住别墅，你那破房子，我才不稀罕。我死死盯着眼前这对狼狈为奸的父子，你们联系多久了？林承德抢着插话，笑得极其猖狂，背着你偷偷联系好多年了。说完，父子俩带着夏琳扬长而去，还时不时回头用嘲讽的眼神瞥我。看着他们不可一世的背影，我非但没生气，反而笑出了声。林承德什么德行我最清楚，一个自私到骨子里的烂人，怎么可能发达了突然回来找儿子？林自渊，我祝你的好日子长长久久。果不其然，报应来的比我想象的还要快。再次见面已然是3个月以后。那天我正在家打包最后的行李，门铃突然被疯狂按响。一开门，林自渊一家3口大包小裹，灰头土脸地站在门口。刚对上眼神，林自渊捂着腰部，扑通一声直直地给我跪了下来。妈，我错了，儿子错了。他疼得额头直冒冷汗，连腰杆都直不起来。夏琳也抱着安安跪在地上，哭得一把鼻涕一把泪。安安，快求求奶奶让我们回家。我倚在门框上，冷笑着问，不是住大别墅去了吗？怎么舍得屈尊来我这个小破家呢？林自渊狠狠扇了自己一个耳光，嚎啕大哭。妈，我被林承德那个畜生骗惨了。他联系我是因为他肾出问题了，让我给他换肾。他说换肾后就把别墅过户给我，还留一大笔钱，我一时糊涂就信了。结果呢？我挑了挑眉。夏琳接话哭诉，手术后没几天，他就带着那个女人跑了。房租欠了好几个月，房东把我们赶出来了，他还把我们身上的积蓄都卷走了。林自渊趴在地上疯狂磕头，妈，看在安安的面子上，再给我们一次机会吧，我们以后肯定好好孝敬你。看着他那副可怜相，再看看安安充满恐惧的眼睛，我叹了口气，缓缓侧过了身子，进来吧。他们以为我心软了，却不知道踏进这个门才是真正的地狱开局。得到我的许可，一家3口犹如抓住了救命稻草，喜极而泣，连滚带爬地挤进屋子。安安怯生生地躲在夏琳身后，夏琳则满脸谄媚地保证，妈，我也错了，你让我们住进来，我每天给你做饭洗衣，把你伺候得舒舒服服的。我没理他，径直走到玄关，拿起背包穿上鞋，我去买菜，你们先坐着。我语气平淡。就在我关上门的瞬间，门缝里飘进了林自渊压低声音的嘀咕，你看，我就说他好哄，几句软话就心软了。我站在门外，听得一清二楚。我勾了勾唇角，嘲讽地笑了笑，转身下楼。刚走到楼下，头顶阳台上就传来林自渊中气十足的吆喝声，妈，多买点排骨，我想吃糖醋的。我停下脚步，回头望向阳台，阳光刺眼，我笑着冲他点点头，挥了挥手。他得意地摆手回应。他浑然不知，这竟是我们此生最后一次对视。走出小区，我直接打车直奔机场，目的地海市。我坐在候机大厅，正准备登机时，手机突然疯狂震动，全是林自渊的夺命连环扣。想必此刻他已经急疯了吧？毕竟就在昨天，我已经把这套房子签合同卖掉了。落地海市，阳光正好，我找了个海景餐厅坐下，这才慢条斯理的开机。刚开机，微信滴滴滴响个不停。除了林自渊那几百个未接来电，还有买房的新户主王先生发来的一段长视频。沈大姐，按合同今天收房，里面有几个无赖不肯走，我直接叫保安了。我点开视频，画面里林自渊还穿着刚才那身脏衣服，正死死扒着门框撒泼。这是我家，我妈去买菜了，你们私闯民宅。王先生带的几个壮汉可不惯着他，像拎小鸡一样把他拽了出去。夏琳抱着安安坐在楼道里嚎啕大哭。林自渊刚做了手术，本来就有伤，被这么一拽，疼得在地上直打滚，嘴里还骂骂咧咧。沈秀兰，你个狠毒的毒妇，
看着视频里他气急败坏的嘴脸，我喝了一口冰镇椰汁，心里只觉得畅快无比。我回复王先生，辛苦了，东西全扔了就行，别脏了您的手。就在我以为这事儿终于告一段落，准备好好享受海鲜大餐时，屏幕上方突然弹跳出一条同城热搜推送。我漫不经心地扫了一眼标题，拿着筷子的手却猛地一僵。热搜标题赫然写着无情生母变卖房产，将重病亲生儿子扫地出门。我猛地坐直身子，点开推送。视频里，林自渊躺在桥洞底下，脸色惨白，声泪俱下地对着镜头控诉：我妈为了去海市享福，偷偷卖了我的婚房。我刚做完大手术，现在带着老婆孩子露宿街头，我好恨啊！夏琳也在一旁抹眼泪，抱着安安疯狂卖惨，婆婆太狠心了，连亲孙子都不管了，安安一天没吃饭了。底下评论区全是不明真相的网友在网暴我，骂我是恶毒老太婆，甚至有人扬言要人肉我，这白眼狼走投无路了，居然学会利用舆论来逼我现身。我冷笑一声，直接拨通了周律师的电话。周律师，帮我联系几家权威媒体。对，我要爆猛料。半小时后，我还没等来媒体的反馈，却先收到了一条陌生号码发来的短信，只有短短一行字，却让我后背瞬间冒出一层冷汗。短信上写着：沈秀兰，你儿子这出戏唱得不错吧？想平息舆论吗？给我准备50万，不然我让你在海市也待不下去。这语气，这无赖的做派，除了林承德那个畜生，还能是谁？他骗了亲儿子的肾和钱跑路，现在看到热搜，居然还敢回头敲诈我。我看着屏幕，非但没害怕，反而忍不住笑出了声。好啊，正愁找不到这老王八蛋呢，他自己撞枪口上了。我立刻把号码截图发给周律师，查一下这个定位，马上报警。另外，把我之前准备好的那些转账记录、亲子鉴定以及林承德涉嫌诈骗的证据全部打包发给媒体。当天下午，全网风向迎来惊天大逆转。我委托律师发布的视频冲上热搜第一，不仅澄清了房产是我的个人财产，还附上了林自渊为了贪图别墅，主动找生父换肾，最后被亲爹骗得倾家荡产的完整证据链。舆论瞬间反噬，网友们全涌去林自渊的账号下骂他活该不孝子。就在我看着评论区拍手叫好时，酒店的房门突然被人猛地敲响，砰砰砰，敲门声急促又狂躁。我走到门边，顺着猫眼看出去，门外站着的竟然是夏琳。她头发凌乱，眼眶通红，活像个疯婆子。她是怎么查到我住这间酒店的？我眉头一皱，直接隔着门冷冷地问：你来干什么？赶紧滚，不然我报警了。妈，你开门，求你了。夏琳在门外扑通一声跪下了，哭得上气不接下气。我跟林自渊那个废物离婚了，他现在名声臭了，身无分文，还欠了一屁股网贷，我实在过不下去了。听到离婚2个字，我心里闪过一丝诧异。这女人变脸比翻书还快，看林自渊彻底废了，立马就甩锅跑路了。我没开门，语气依旧冰冷：你们离不离婚跟我有什么关系？妈，我把安安也带来了。夏琳把躲在身后的安安拉到身前，你最疼安安了，对不对？你不能看着你亲孙子饿死啊！透过猫眼，我看到安安手里死死抓着一个脏兮兮的毛绒玩具，怯生生地喊了一声：奶奶，我……这声音像一根针扎在我的心口。可还没等我反应，夏琳却突然低下头，冲着地板露出了一抹诡异的冷笑。那个诡异的冷笑让我瞬间警觉，我猛地退后一步，目光下移。果然，夏琳外套的口袋里隐约露出了一个正在闪烁红光的微型摄像头。她根本不是来求我的，她是在偷拍直播，想利用安安的眼泪，在网友面前逼我这个狠心奶奶就范，继续洗我的血。沈秀兰，你开门啊！你真要眼睁睁看着亲孙子流落街头吗？门外的夏琳见我不吱声，声音越发凄厉，演技堪比奥斯卡影后。我冷笑一声，拿出手机，直接点开了她的直播间。果然，直播间里涌进了几万人，夏琳正声泪俱下地控诉我见死不救，满屏都是心疼孩子，骂我铁石心肠的弹幕。行啊，跟我玩阴的是吧？我深吸一口气，拨通了海市当地警方的电话。喂，110吗？我酒店门口有个疯女人带着孩子骚扰我，我怀疑她精神不正常，企图利用儿童进行网络诈骗。挂了电话，我整理了一下衣服，一把拉开了酒店的房门。门开的瞬间，夏琳眼里的得意还没来得及收敛，我直接举起手机，将镜头对准了她，大声说道：夏琳，你抛夫弃子，还欠了30万网贷，现在想拿我孙子当筹码，在直播间里骗钱，真以为我不知道吗？直播间瞬间炸了，而走廊的电梯门叮的一声打开了，叮的一声，电梯门开了，走出来的不是别人，正是2名穿着制服的警察。夏琳脸上的得意瞬间凝固，惨白如纸。她慌乱地想把藏在口袋里的手机按灭，但我眼疾手快，一把攥住她的手腕，将那闪着红光的镜头直接对到警察面前。警察同志，就是她，这个女人不仅涉嫌敲诈勒索，还利用未成年人进行网络直播卖惨诈骗。我夺过手机，将屏幕对准镜头大喊：各位网友看清楚了，她早跟林自渊离了婚，还欠了30万网贷，现在拿孩子当工具人逼我给钱。直播间的弹幕瞬间炸锅了，原本骂我的网友立刻倒戈。卧槽，原来是亲妈在利用孩子骗钱，这女人太恶毒了吧！
报警抓他！夏琳彻底慌了，扑通一下瘫坐在地，死死抱住我的腿。妈，我错了，你别让警察抓我，网贷的人会逼死我的。警察铁面无私，直接扣住夏琳的手腕，将她带走调查。看着在一旁吓得大哭的安安，我刚准备联系社会福利机构暂管，手机却突兀地响了起来，是一个陌生的本地座机号码。我刚接通，里面传来护士焦急的声音：“请问是林自渊的家属吗？他刚刚吞药自杀，正在抢救。”自杀？我握着手机，嘴角勾起一抹冷笑：“护士，你们打错了，我已经和他签了断绝母子关系的公证，在法律上没有任何关系。你们该联系他的生父林承德。”说完，我毫不犹豫地挂断电话。想用死来道德绑架我，门都没有。我不是圣母，他落得今天这个下场，全是咎由自取。至于安安，我狠了狠心，把他交给了警方，去联系夏琳的父母。处理完一切，第二天，我正躺在海边的沙滩椅上享受日光浴，钱大姑姐的电话像催命一样打了进来。沈秀兰，子渊都在 ICU 了，你怎么还能在海市享乐？你简直冷血的是个怪物。我端起冰镇椰汁喝了一口，语气平静：他死了没？死了记得通知我，我好订个花圈。电话那头的大姐气得破口大骂，可她接下来的话却让我浑身的血液瞬间倒流。她吞药前留了遗书，她说她那50万的高利贷全是你这个当妈的做的担保人，现在催债的已经找到我们老家了，50万高利贷，我做担保人。我猛地坐起身，心脏狂跳。我立刻打开手机查询个人征信，果不其然，系统显示我名下在1个月前多了一笔50万的地下网贷担保，而且已经处于严重逾期状态。林自渊这个畜生，他竟然在和我断绝关系前偷偷伪造了我的签名去借高利贷，他这是看我不肯出钱，想直接把我拖进地狱给他垫背。这一次我不是逃避，我是要回去亲手把他送进监狱。落地后，我直奔周律师的事务所。周律师，签名绝对是伪造的，这能立案吗？周律师看着我打印出来的担保合同复印件，眉头紧锁。沈大姐，这个签名肉眼看相似度极高，更麻烦的是，放贷公司已经拿着这份合同向法院申请冻结了您的养老金账户。话音刚落，砰的一声巨响，律师事务所的玻璃门被人一脚踹得粉碎，几个满身纹身的壮汉凶神恶煞地闯了进来。领头的花臂壮汉手里拎着一根棒球棍，恶狠狠地指着我：“你就是沈秀兰，你儿子借了我们50万，连本带利现在是80万，今天你要是不还钱，老子废了你这把老骨头！”我连眼皮都没眨一下，稳稳地坐在沙发上，拿出手机开启录像。第一，我和林自渊已经断绝关系；第二，合同上的签名是伪造的；第三，你们这叫私闯民宅和寻衅滋事。周律师，报警！花臂男猖狂大笑，报警！我们手里有白纸黑字的担保合同，警察来了也是欠债还钱。他猛地把原件拍在茶几上，我拿起那份合同，目光锐利如刀。那上面的沈秀兰3个字，乍一看确实是我的笔记，但我教了30年数学，批改了无数试卷，对字迹的结构太敏感了。我敏锐地捕捉到了一个致命的破绽，嘴角勾起一抹冷笑：你们被林自渊当猴耍了，知道吗？我写蓝字的时候，最后2笔从来都是连笔习惯，而这个字起笔生硬，有明显的顿笔描摹痕迹。我将合同甩回花臂男身上，这是利用复写纸拓印下来的死字。你们放高利贷连这种造假都看不出来，活该成冤大头。我盯着他们，眼神冰冷，想要钱去找躺在 ICU 里的那个人，再敢踏进这里一步，我告到你们底裤都赔掉。警察很快赶到，将这群催收的流氓带走。我1秒钟都没耽搁，立刻和周律师拿着合同原件去了司法鉴定中心。漫长的1周等待后，笔迹鉴定报告出来了，100%伪造。拿着这份铁证，我直接杀向了医院。林自渊没死成，刚洗完胃，正虚弱地躺在病床上，幻想着债务已经转移到了我头上，自己能逃过一劫。我一脚踹开病房的门，将那份带有红戳的鉴定报告狠狠砸在了他那张苍白的脸上。林自渊，你知道伪造签名骗取巨额贷款够判你几年吗？鉴定报告砸在林自渊脸上的那一刻，他刚洗过胃的脸白得像一张纸。他颤抖着手拿起那几页纸，看清上面的伪造结论后，整个人像烂泥一样瘫在病床上。妈，你真去做鉴定了？你这是要逼死我啊！林自渊眼泪鼻涕横流，我是你10月怀胎生下来的亲儿子啊！你真要把我送进监狱吗？我冷冷地看着他，连一丝同情都挤不出来。你伪造我签名借高利贷，想让我替你背80万的债，还要冻结我养老金的时候，怎么没想过我是你亲妈？我那也是走投无路了啊！他疯狂扇自己巴掌，那些催债的要砍我的手，我只能借你的名义挡一挡。妈，我错了，你撤案吧。我后退一步，躲开他伸过来的脏手。太迟了，周律师已经带着鉴定报告去了派出所。涉案金额50万，足够你在里面踩几年缝纫机了。就在这时，病房门被推开，2名警察拿着拘留证走了进来。林自渊，你涉嫌合同诈骗和伪造文书，跟我们走一趟。林自渊彻底崩溃了，他死死扒着床沿，突然冲着警察疯狂大喊：警察同志，我要立功！我知道诈骗我肾脏的那个主犯在哪，我也知道他的同伙是谁。林自渊的吼叫声在病房里回荡。为了减轻刑罚，
这白眼狼毫不犹豫地把亲爹给卖了。林承德根本没逃到国外，他换完肾就躲在郊区的一个废弃别墅里。林子渊喘着粗气，眼睛通红，他打算明天一早就坐黑船跑走。你们快去抓他！警察立刻记录下地址。我站在一旁，心里只觉得讽刺，这就是他心心念念认回来的好爹，这就是他为之割肾的血脉亲情，到头来不过是一场狗咬狗的闹剧。沈女士，感谢您提供的伪造签名线索。至于林承德的案子，我们需要您配合去辨认一下嫌疑人。警察看向我，我点点头，毫不犹豫地答应了。不是为了帮林子渊减刑，而是我必须亲眼看着林承德这个祸害彻底伏法，永绝后患。当晚，我坐着警车和便衣警察一起来到了林子渊交代的郊区废弃别墅。夜色漆黑，别墅2楼透出一丝微弱的灯光。我跟着警察悄悄靠近2楼的阳台，透过梅拉严实的窗帘缝隙往里看。只看了一眼，我就惊出了一身冷汗。林承德身边竟然还站着一个绝对不可能出现在这里的女人，那个女人竟然是夏琳。那个在酒店门口跪着求我，口口声声说自己被林子渊拖累，欠了网贷，走投无路的夏琳。此刻，她正坐在破旧的沙发上，翘着2郎腿，和林承德对着一桌子成捆的现金大笑。德叔，这波真是赚翻了。夏琳一边把一沓钞票塞进包里，一边冷笑：林子渊那个蠢货，还真以为割个肾就能继承你的别墅。他连卖房子的钱都乖乖交给我保管了，现在估计还在桥洞底下啃馒头呢。林承德得意地抽着烟，还是你这丫头机灵，跟我演了这么一出好戏。等明天咱们到了东南亚，这笔钱够咱们快活好几年了。就是可惜没把沈秀兰那个老太婆的钱也榨干。我站在窗外，浑身的血液都在逆流。原来这根本不是什么父子相认的骗局，而是夏琳和林承德联手做的一个局。夏琳早就想甩了林子渊，不仅卷走了他最后的积蓄，还合谋骗走了他的一个肾。我强忍着怒火，拿出手机，稳稳地录下了他们分赃的全部对话，证据录得清清楚楚。就在我准备给身后的便衣警察打手势收网时，夜风突然把阳台上一块生锈的铁皮吹落，哐当一声巨响，在寂静的夜里格外刺耳。屋内的林承德瞬间变脸，他抄起桌上的一把弹簧刀，像一头饿狼般猛地冲向阳台大门。谁在外面？林承德一脚踹开阳台门，手里的弹簧刀在月光下闪着寒光。门开的瞬间，他直接对上我冰冷的目光。林承德愣住了，随即露出狰狞的冷笑：沈秀兰，你个死老太婆，竟然敢一个人找上门来，今天是你自己找死。他说着就要举刀朝我扑来，我站在原地，连眼皮都没眨一下，只是默默退后了半步。下一秒，砰的一声巨响，别墅的房门被特警从外面强行爆破。警察，不许动，把刀放下。几个全副武装的特警如神兵天将，直接将林承德按倒在地，死死夺下了他手里的刀。屋内的夏琳见势不妙，抓起装钱的背包就想跳后窗逃跑，刚翻上窗台就被守在下面的警察逮了个正着。放开我，我是受害者，是被他胁迫的。我走上前，把刚才录下的视频直接播放出声，手机里传出他刚才数钱时嚣张的笑声。夏琳的脸色瞬间面如死灰，她死死盯着我，眼神里满是恶毒和绝望。沈秀兰，你算计我们？我冷笑一声，多行不义必自毙，你们下半辈子就在牢里慢慢算计吧。主犯全部落网，1个月后，法院正式开庭宣判。而在那场审判上，林子渊终于听到了他这辈子最绝望的判决。法院的审判大厅里庄严肃穆，我坐在旁听席的第一排，看着昔日不可一世的几个人穿着囚服站在被告席上。法官落锤宣判，林承德涉嫌故意伤害、巨额诈骗，数罪并罚，判处有期徒刑15年。夏琳作为共犯，判处有期徒刑10年。而林子渊因伪造签名骗取贷款，判处有期徒刑3年。听到判决的那一刻，林子渊彻底崩溃了。他转过头，隔着法庭的围栏死死盯着我，哭得撕心裂肺。妈，我真的知道错了，你再管管我吧。我出来以后一定给你养老送终。我面无表情地站起身，没有一丝留恋地转身走出了法庭。养老送终，他怕是想送我上西天。走出法院，阳光明媚的让人想落泪。那些烂人烂事终于彻底从我的生命里剥离了。我直接去了机场，登上了飞往海市的航班。落地海市，熟悉的咸湿海风扑面而来。我刚回到酒店，换上沙滩裙，准备去喝椰子水，手机却突然响了起来。这是一个来自老家儿童福利院的电话。接通后，工作人员的声音有些犹豫：沈女士，安安的姥姥拒收这个孩子，夏琳的父母也联系不上。按规定，如果您这位直系亲属也不肯抚养他，安安就要被正式送进孤儿院了。电话那头，福利院工作人员叹了口气，等着我的回答。我眼前浮现出安安在公证处门口趴在夏琳怀里骂我最坏了的样子。那一刻，这孩子已经被他父母教成了一头小狼崽子。抱歉，从法律上讲，我跟林子渊已经断绝关系，对这孩子没有抚养义务。我语气平静，他还有个亲姥姥，你们去找他。工作人员很无奈，他姥姥说自己一身病拒收。您看，这样吧，我打断他，我每个月定向给福利院捐2000块，
作为他的生活费，直到他18岁。但我不会出面收养他，就当是我作为陌生人的一点善心。说完，我挂断了电话。心痛吗？有一点，但我绝不会再把自己送上砧板。我这辈子只为自己活。放下手机，我换上泳衣，走向海市的碧海蓝天。接下来的2个月，我过得神仙都不换。可就在我报了个游艇俱乐部，准备出海钓鱼的那天，一个衣衫褴褛的老女人死死堵在了游艇码头的入口处。沈秀兰，你个狠心的毒妇，你在这儿享清福，连亲孙子都不要了。那老女人披头散发，手里还死死拽着一个瘦脱了相的小男孩。我定睛一看，竟然是夏琳他妈，昔日那个在朋友圈里吃海底捞带大金镯子的好丈母娘，此刻像个要饭的。金镯子早没了，浑身上下一股酸臭味。安安被他拽得一个踉跄，怯生生地看着我，眼里满是恐惧。松手！我厉声喝道。夏琳他妈见我出声，以为我心疼了，立马换上一副嘴脸，亲家母，你可算认我们了。琳琳进去了，我一个老婆子实在养不起安安。你现在有钱了，房子也卖了60多万吧？你每个月给我5000块抚养费，我就勉强替你带着这拖油瓶。我冷冷地看着他伸过来的脏手，刚想叫保安把这无赖轰走，却瞥见安安短袖下面露出一片红痕。这狠毒的老太婆竟然把女儿坐牢的火气全撒在了孩子身上。我猛地攥紧了拳头。你打他了？我一把将安安拽到我身后，冷眼盯着夏琳他妈。他眼神一虚，梗着脖子嚷嚷，我教训我外孙怎么了？他不听话。废话少说，赶紧给钱，不然我今天就抱着他跳海，让你身败名裂。他开始撒泼打滚，周围不少游客都看了过来。我气急反笑，要钱？做梦！我掏出手机，直接拨通了110。喂，海事湾游艇码头有人涉嫌虐待儿童，还当众敲诈勒索我，请马上出警。听到我报警，他彻底慌了，像疯狗一样扑上来就要抢我的手机。你敢报警？我弄死你！我冷哼一声，身体灵巧地往侧边一闪。他扑了个空，收不住脚，整个人像个保龄球一样，直接栽进了码头旁边的浅海里。水花四溅，他扑腾着大喊救命。警察赶到时，他像个落汤鸡一样被捞上来，指着我就开始颠倒黑白。警察同志，是他推我的，他想谋杀我啊！夏琳他妈坐在警车旁，哭得震天响，指着我的鼻子破口大骂。2名警察转头看向我，眉头紧锁。沈女士，这是怎么回事？我镇定自若地擦了擦手，抬手一指码头正上方那个360度无死角的高清摄像头。警察同志，你们去调监控就知道了。他不仅敲诈勒索，还涉嫌虐待儿童，孩子手臂上全是伤。一听监控2个字，他的哭声戛然而止，脸瞬间成了猪肝色。警察立刻去取证，事实胜于雄辩，监控里他张牙舞爪扑向我，自己落水的丑态一览无余。带走！警察直接给他上了手铐。警车呼啸而去，码头上瞬间清静了。我低头看向一直躲在我身后的安安，他拉了拉我的衣角，眼泪吧嗒吧嗒的往下掉。奶奶，对不起，以前是爸爸妈妈教我那么说的，你别不要我。听着孩子稚嫩的哭腔，我心里五味杂陈。这孩子终究是被大人毁了。看着安安哭红的眼睛，我叹了口气，蹲下身替他擦干眼泪。心软了吗？有，但我很清楚，以我现在的年纪和精力，根本带不了一个5岁的淘气男孩。我更不想我的后半生再次被死死绑定在一个孩子身上。经过警方的协调，我拿出了卖房子的一部分钱，给安安联系了海市最好的一家全托私立寄宿学校。学校有专业的心理老师和生活阿姨。我交了到他初中毕业的所有学费和生活费，并且跟校长签了严格的保密协议，我是他唯一的监护人，除了我，谁也不许探视。每周放假，我会接他出来吃顿大餐。距离产生美，没有了那些烂人的洗脑，安安变得懂事又有礼貌。安顿好安安后，我的生活终于步入了正轨。每天看看海，打打太极，甚至还有私立中学高薪聘请我去当奥数指导专家。本以为日子就会这么波澜不惊地过下去，直到某天下午，我刚上完一节课，教导主任领着一个西装革履的男人走进了我的办公室。教导主任笑得合不拢嘴，沈老师，这位是海市顶尖教育集团的王总。西装革履的王总走上前，双手递上名片，沈女士，您的奥数教学视频我们在网上看了，极其精彩。我们集团想聘请您为首席数学教研总监，保底年薪100万，外加股份分红。我愣在原地，大半辈子我都是个在菜市场算计1-2毛钱，给白眼狼儿子当免费保姆的老妈子。我甚至以为自己除了做饭带孩子，这辈子也就这样了。沈女士，您的才华不该被埋没在灶台边。王总眼神真诚。我深吸一口气，接过名片，眼眶微热。好，我签下合同的那一刻，我的生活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我不再是那个穿着旧衣服连打车都不舍得的沈秀兰，我换上了定制的职业套装，搬进了带有私人泳池的海景别墅。我的日程排满了讲座和教研会议，走到哪里都被人尊称一声沈总监。2年后的一天，我正坐在游艇上和客户喝着香槟，一个陌生电话打破了宁静。喂，是沈秀兰吗？这里是省立监狱医院。罪犯林自渊突发急性尿毒症，
仅剩的一个肾脏完全衰竭，他快不行了，求我们无论如何让您去见他最后一面。我本不想去，但为了彻底斩断这最后的一丝孽缘，我还是飞回了老家。监狱医院的病床上，林自渊受脱了相，浑身蜡黄，插满了管子，哪里还有当年为了丈母娘跟我叫嚣时的半点嚣张。看到我一身高定套装，气质优雅地走进来，他的眼神里闪过极度的震惊，随后是深深的懊悔。妈，他干瘪的嘴唇哆嗦着，眼泪夺眶而出，我错了，我真的错了，他们都是骗子，只有你对我最好。妈，你救救我，你现在有钱了，帮我出钱换个肾好不好？他像条濒死的狗一样哀求我。我平静地看着他，叹了口气，从昂贵的手提包里拿出一张事先准备好的银行卡，扔在了病床上。这里面有50万，足够你做换肾手术和后期的排异治疗。林自渊死灰般的眼睛瞬间亮了，刚要挣扎着伸手去拿，我却冷冷地按住了那张卡。林自渊，这50万是我买断我们之间最后一丝血缘的钱，拿了这笔钱，你我之间不管是生是死，都再无半点瓜葛。林自渊的手僵在半空，难以置信地看着我。我转过身，背对着他，说出了最后的决绝之语。我确实给了你生命，这50万，就算我还了你叫我30年妈的情分。从今往后，我不再是你妈，你也别再来找我，我们生死不复相见。我头也不回地往外走，身后传来林自渊撕心裂肺的嚎哭声，那哭声里充满了绝望和悔恨，但我没有停下脚步。沉重的铁门在我身后轰然关上，将他可悲的下半生永远锁死在里面。飞回海市，咸湿的海风瞬间吹散了监狱里的阴霾。我把全部的精力投入到事业和安安的教育上，远离了那对奇葩父母的洗脑。安安在寄宿学校里展现出了惊人的数学天赋，完全继承了我的基因。这天，14岁的安安代表省队站在了奥数锦标赛的领奖台上，脖子上挂着闪闪发光的金牌。颁奖典礼上，无数长枪短炮对准了我们祖孙俩。这场赛事由于备受关注，正在全国各大电视台和网络平台同步直播。而此时此刻，在相隔几百公里的2座不同的监狱里，电视屏幕上正好切到了我的特写镜头。后来我听狱警说，那天在南监里刚做完手术勉强保住一条命的林自渊正虚弱地躺在病床上。当他抬头看到电视上那个光芒万丈身价100万的教育专家竟然是被自己亲手赶出家门的亲妈时，他狂扇自己巴掌，嚎啕大哭到休克。而在女子监狱里，因为踩缝纫机动作慢刚被骂过的夏琳死死盯着大屏幕，看着曾经被她瞧不起的婆婆如今带着名贵珠宝，看着自己生下的儿子如今成了闪耀的天才少年。如果他当初没有作妖，这100万家产，这天才儿子本该是他下半辈子享不尽的荣华富贵。巨大的落差让他当场情绪失控，尖叫着我是100万富翁的儿媳妇，最终被狱警强行拖回了禁闭室。而对于这一切，我根本毫不在意，因为我正忙着庆祝我的55岁生日。盛大的生日晚宴在海景别墅的草坪上举行。宾客散尽后，安安走到我面前，背着手，神秘兮兮地递给我一个精致的丝绒盒子。奶奶，这是我用第1笔奖学金专门为您定制的礼物，快打开看看。我满怀期待地打开盒子，里面是一条精致的钻石项链，吊坠是一个破茧成蝶的形状。盒子里还有一张手写卡片，致我最强大的超级英雄奶奶。谢谢您没有放弃我，更谢谢您让我看到了一个人该如何闪闪发光地活着。我的眼泪瞬间夺眶而出，但那是喜悦和骄傲的泪水。我紧紧抱住这个已经比我还要高的少年，他不再是那个任性自私的熊孩子，而是一个独立、感恩、前途无量的男子汉。夜深了，我独自端着一杯红酒，站在别墅的露台上。远处，海市湾的海浪轻轻拍打着沙滩，星空璀璨。回首前半生，我像个陀螺一样围着灶台，围着儿子转，甚至为了几毛钱委屈自己。但现在，我年薪100万，受人尊敬，彻底掌控了自己的人生。女人啊，不要被母亲、奶奶这些标签绑架。你首先是你自己。我对着浩瀚的大海举起酒杯，红唇微起，敬自由，敬自己。